出现在飞机上，言语中满是对底层的鄙视和厌恶。巴布认为马拉的想法很棒，决定投资他的廉价航空计划。他们一起来到一家小餐馆吃饭。巴布觉得这里环境一般，做出的饭菜肯定也不会好吃。他提议两人可以去附近的5星级饭店，可马拉却说他计划的灵感就来自这里。他让服务员端来一盘披萨，巴布嫌弃地撕下一小块送进嘴里，下一秒他就被舌尖传来的美味惊艳到了。没想到这里的味道竟和5星级饭店的差不多。马拉解释说，5星级饭店只是装修比这里豪华，两者购买食材的地方一样，做出来的味道也差不多，可他们的价格却要相差10倍。同一道菜在5星级饭店以一个花哨的名字出售，除了价格不同，味道和卫生没有区别。航空公司的运作也一样，廉价航空的理念就是不为乘客提供食物和报纸，也不额外收取他们的服务费。同时班机没了食物和服务人员，轻快的飞行会让飞机有更好的燃油效率，只要减去这些不必要的开支，就可以将飞行成本降低50%。别的公司都是一天飞2趟，马拉